长期咳嗽与白血病有关系吗？长期咳嗽表明病人可能有肺部的感染，而我们白血病病人由于免疫功能的低下，而且如果是表现白细胞增多的这一类白血病病人的话，白血病细胞可以侵入我们的肺脏，加重肺脏的负担，减弱它的换气功能，可以导致病人的长期咳嗽。当然，白血病病人合并了肺部的感染，长期咳嗽的症状会更加重。所以说，他们的关系可以是有关系，也可以是没有关系。所以我们临床在白血病病人如果出现长期咳嗽的话，要除外肺部是不是产生了另外的疾病，感染是一方面，另外会不会在产生第二肿瘤，比如说出现肺癌的话，病人也可以出现长期的咳嗽。如果这样的话，我们不鉴别清楚的话，临床就不会有正确